咱们开上课吧啊！在上课之前，我做一个简单的调查，就是零基础没有接触过 Python 的同学，给老师打个2，我看一下。我看一下啊，大概有这么多同学，有10来个同学是零基础是吧？行啊，那如果是零基础的话，可能听我这个知识点会有点难度。没关系啦，是零基础，反正你们感受一下好不好？那今天这个知识点它是我们 VIP 里面的一个案例啊，关于反爬这一块的啊，所以同学们呢，在听知识点的时候可以做做笔记，好吧？啊，看怎么是实现的。首先欢迎同学们来到咱们逻辑教育 VIP 系统体验班级，我叫詹姆斯，同学们呢可以叫我詹姆斯老师。今天给同学们讲的一个知识点，刚刚已经说了啊，我再强调一遍，是关于 VIP 的一个案例，关于 JS 反爬技术的，知道吧？那这个知识点有一点小难度，而且挺有代表性，相对于咱们的初学者这一块，就刚刚接触 JS 这一块吧，接触反爬这一块还是可以去钻研钻研的。下面这里有一句话，认清自己经济不对，这是詹姆斯老师的一个人生格言，同时呢也送给同学们啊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对吧？或者你是有基础也好，零基础也好啊，认清自己在什么样的一个位置，然后把这个 Python 呢争取学得更好。那今天讲的一个知识点呢，我已经给你们列举出来了，就是这么几个大的一个知识点。当然讲这些知识点之前，我先带你们去看一下最终的一个效果什么样的，好吧？那我这边讲的这样的一个 JS 反爬技术呢，主要是围绕这样的一个有道翻译来的。相信很多的同学可能也接触过，对吧？所以呢，现在我先把这样的一个网站打开，在这个里边呢，同学们可以注意看一下。就当我打开之后，比如说我们写一个文字，女神节快乐，好吧？女神节吧，快乐，是不是马上就翻译过来了，对不对？那么这样的一个过程，就是当我在写这样的一些文字的时候，它马上就已经翻译出来了。在这么一个过程当中，它是做了什么事情呢？就是好，第一个，当我们写的文字，对吧？凭什么它就翻译出来的结果呢？那现在我们访问的是有道翻译这样的一个网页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说，当我们自己写了文字之后，它是向有道的一个服务器里面发送了一个请求，知道吧？发了一个请求，就是说发了一个请求。那发完请求之后呢，有道翻译一看你需要结果，所以我就给你返回一些数据。那返数据当然也是返给这样的一个，就是返给我们本地端吧，就返给我们的电脑。那返给我们电脑之后，当然在这个对话框里面，在这个文本框里面，它就显示这样的一个结果，明白了没有？就这么一个简单的一个过程。好，刚刚我说了，就是说我们写这样的一个文本框是发了一个请求，对不对？自动发了一个请求，就是说你发请求，你怎么去找到这个有道翻译它这个电脑上面的一个结果呢？就我发请求的时候，我怎么去找到这个位置？就好比现在你在淘宝上面买一个产品，对吧？当你买一个产品之后，他怎么就知道要寄到你家里来？是不是它有个地址啊？对不对？所以这里也是一样的，就是我们发请求也是向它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可以定位的。什么定位呢 ？URL， 叫做 URL， 就是个网址来定位。这个网址呢，就是专业术语叫做 URL， 知道吧？你也可以称为是一个接口，它将这个结果传了一些数据之后，然后它这边处理完毕之后再给你返回了结果，你在这样的一个对话框里面进行一个展示，就是经过了这样的一个处理。同学们，这个逻辑没问题吧？没问题的话，给老师打个1，有问题的扣号。就我刚刚这么表达，你们清楚吗？清楚的扣个1，不清楚的扣个2，赶紧的。没问题是吧？行，没问题，我就把它截个图啊。截个图之后呢，咱们再来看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做一些处理了，就是说现在我们要模仿这样的一个有道翻译，用 Python 的方式去翻译出结果，知道吧？这是我们要做的一个事情，能理解吧？就是我在 Python 里面写一些文字，当我运行代码之后呢，它自己给我翻译出结果，也在我的一个里面给我显示，就是在我的工具里面进行一个显示。好，在这里我先给你们看一下，我看有没有代码啊？应该有一个示例代码。怎么变小了呢？
哎，还真有，是吧？好，当我打开之后呢，同学们注意看啊，就现在可以看到这里有一句话，对不对？欢迎同学们来到咱们课堂。我点击右键去运行，当我运行之后，它这里就会显示一个结果，知道吧？应该显示一个结果出来了吧？对不对？这是咱们的一个翻译结果，而且你可以看到，这是我写的一个文字，就翻译出来了，就做这么一个事情。但这个事情里面呢，它其实难度还是挺大的，它涉及到了一些反爬啊，所以呢，现在给同学们就讲这样的一个知识点，好吧？我就把这里关掉了啊，应该知道要做什么事情了吧？我把这个文件夹就打开吧，就到这里吧。好，来到这里边之后呢，接下来我先打开这样的一个网页。那打开这网页之后，我要去找那个接口，就找这个接口。同学们，你觉得应该怎么找？就找我刚刚讲的这样的一个接口，这个网址。找到了之后，去发个请求。我怎么找这个接口呢？注意听好了啊。在找这个接口的时候呢，我们点击右键去检查，知道吧？检查之后会打开这个浏览器上面自带的这样的一个抓包工具，这是谷歌浏览器 Chrome 这浏览器自带的这样的一个抓包工具，知道吧？这个抓包工具还是挺强大的。我们主要是学哪里呢？学这样的一个 network 网络，这个网络里面它可以抓到很多的一些数据包，在这个里面它会显示很多的数据包，我们就是这个数据包里面去分析。我这么解释应该没问题吧？好，我刷新一下，就看好了，是不是有很多数据包啊？那这个就称为数据包，知道吧？好了，我在讲解之前，刚刚因为有10几位同学是零基础的，所以我先给你们讲一下最简单的基础，然后再切个图来讲这一块，好不好？来，先打开这样的一个 PPT 啊，来到里面之后，我先来带你们去简单的想一下这样的一个爬虫，因为待会我要做的就是一个爬虫。爬虫同学们清楚吗？知道的同学扣个1，不清楚的扣个2。爬虫这一块，知道的扣个1，不清楚的扣个2。应该清楚吧？都清楚啊。行，那我就简单看一个解释，好吧？出网页上面抓数据的程序就是爬虫，对不对？那爬虫它分为了2大类型，一个是通用爬虫，一个是聚焦啊。我们做的就是聚焦爬虫，知道吧？好了，现在这下面几个知识点，比如说反爬的一个手段呢，JS 的文件分析啊，时间抽、加解密这个环节呢，都是在我们的一个案例里边进行一个讲解。好，所以来到里面，当我打开这个抓包工具之后呢，它里面可以看到有很多的数据包吧。那很多同学可能一看老师都是英文的，我有点看不懂。那有些同学估计对吧，只是记一个首字母，就是 AARL 或者 XHR、XHR、JS， 那前面这些呢可能也没怎么注意去看。作为初学者，我们首先必须要会的就是在那个 network 里面去找它的一个数据包。就当我在向这个网址，就浏览器界面向这个网址发请求，发请求其实是按那个回车吧。发请求之后，它就可以得到这么多的一些数据包。这数据包就是在网络传输这个过程当中抓到的，知道吧？抓到的。所以呢，现在我打开这里之后，就来看有很多的数据包吧。那我为什么要找这个数据包呢？就随便点一个，我随便点哪一个，它都会给我打开那个右边这块的一个详情，是不是？那么这些对我们现在做的有什么好处呢？注意看啊，你仔细观察。你随便点一个之后，你有没有发现它这个里面写了一个网址啊？这个网址对不对？它其实就是我们想要找的一些接口，明白了没有？就是我们需要去找的一个接口。那我怎么知道哪一个是我需要的呢？也就是说，我怎么能够正确的找到刚刚给你们画图的这样的一个接口呢？对不对？再看啊，翻过来之后，我先把它关掉。你同学们可以注意看一下，它这个里面有多少个接口呢？有41个请求。有的同学说那个有的网站禁止开发者工具是吧？禁止开发者工具你可以用别的，比如说用那个，它这个是自带的，知道吧？你自己去安装一些软件，它也是可以抓得到的，明白了没有？自带的可能抓不到，甚至你点它那个页面，它也不给你显示。好，这里面呢，注意看是不是有很多了，对不对？既然有很多，那我们怎么找呢？因为下面有个细分，细分下来之后，有一个是分 XHR 的 ，XHR， 一个分 JS 的，分 CSS 的 ，Image、Media 等等等等很多的模块吧。那我们这边刚开始接触，一般只需要从哪里啊？去 XHR 里面或者是 JS 里面找，知道吧 ？XHR 是动态的，
动态的一些数据都在这个里边。JS 的 XHR 找完之后找 JS 里面找不到，你再入 OR 里面找。一些特殊情况，比如说你要去找图片，肯定是来到 image 吧。你要找音频、找视频，肯定是来这个 media 吧。那现在我们就选择这样的一个 XHR， 好吧？有同学没有声音，现在应该可以听到了吧？其他同学那里应该都是可以听到的啊。小班老师，这位同学他是没有声音的，你在这个课堂上面给他打一句话好不好？我这边现在在上课，这个叫小李子同学他是没有声音的。好，已经开始讲课了啊。好，咱们有同学还是挺热情的，打了一个有。好，来到这里之后，咱们先来看一下，就现在我吹 XHR 什么意思呢？它是动态的一个模块。那什么是动态的呢？同学们可以看到，现在我打开这个页面之后，它没有任何的变化，对不对？它没有加载任何的数据，是不是？就现在目前开始，从此时此刻，它没有加载任何的数据，所以它抓不到。但是有一个问题 ，XHR 是动态的，那我就现在动态的输入一个文字，输一个文字之后，如果它能够给我结果，肯定就能够抓到这样的一个数据包。比如说来一个你好呀，是不是翻译过来了？对不对？那翻译过来之后，你可以看到它里面多了这样的一个文件，这就是经过我们这样的一个动态抓到的一个数据包，抓住的一个数据包。好，那么抓到这样的一个数据包之后，我们选择它，点击之后，同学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详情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有详情？这个详情里面有很多的模块吧？刚刚我讲了，只需要了解哪一个 request URL， 就请求的网址，只需要知道这一个，因为现在它这个其实就是我们需要找的一个接口，知道吧？而且旁边这里，你注意看啊，我先选择这个接口吧，我把它拷贝。拷贝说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向它这个网址发请求之后，如果你发对了，证明就没有任何问题，知道吧？如果你发对了，证明就没有任何问题。如果你发错了，它肯定会给你报一些错误信息。那你怎么证明你发对了呢？你怎么证明你发对了呢？你向他发请求之后，如果对了，他就会给你返回这样的一些数据，知道吧？这些数据就是正确的，在 response 里面就是一个响应，也就是说你发对了没问题，在它这里边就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些数据，明白了没有，同学们？看到没有 ？translator result 是不是 ？TJT 对应一个 How are you 啊 ？SRC 对应个你好呀，是不是？所以现在我们就向他发个请求，好吧？看能不能得到这样的一个数据。如果能得到，那就 OK 了；如果得不到，那肯定有问题吧？明白了没有，同学们？这个知识点能够理解吗？能够理解给老师扣个一，不能够理解的扣个二。这个知识点能够理解吗？能够理解的扣个一，不能够理解的扣个二。能够理解是吧？还是有那么一两个同学不是很理解啊，不是很理解的话也没关系呢。郑老师这边反正今天上课我也给你们准备了一些学习资料。学习资料呢，同学们可以去找咱们的小班老师，可以去获取一下这样的一个资料，知道吧？你如果是零基础，有一点点听不懂的，里面有视频，你可以看一下。那你如果本身有技术，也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资料，那个资料呢，告诉了你怎么去查找的，怎么去筛选数据的，找咱们的小班老师，这是他的一个微信号，同学们可以去加一下。好，来到这样的一个弹幕里面，选择右键去创建一个文件吧。你有一个什么？你有一个 Python file， 所以呢，我写一个叫做咱们的有道 demo， 好吧？按一个回车，这个时候就已经创建好了一个文件。那当你创建好这样的一个文件之后，我们最重要的就是写爬虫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同学们知道吧？爬虫最重要的是什么？知道吧？你可以回答，有基础的同学可以回答一下啊。爬虫不管是爬虫也好，其他的一些编程语言做的一些项目也好。最重要的就是思路，你的实现思路，知道吧？实现思路这一块一定要清楚。如果说你的实现思路不清楚，你想一下，你可能去面试，你是做一个东西，你都不知道怎么去实现的，那肯定不行吧？是不是？因为有些代码在网上面是可以找得到的，你不会敲，百度一下就有了。但是如果说你都没有思路，
你 game over 了。好，来到里边之后再来看思路这一块，一般爬虫有这么几个大的步骤。第0个步骤就是导入框，我们先不写第0个步骤，我先写第1个，4个大步骤。第1个是确定网址，第2个呢发起请求，知道吧？第3个就是筛选数据，第4个就是保存数据。当然我这边就没必要去保存数据了啊，我直接把它翻译出结果就 OK 了吧，在控制栏能够打印就行了啊。好，那么来到这一块之后呢，同学们可以看一下确定网址，这个网址哪一个？这个网址哪一个？是不是我刚刚带你们看的这一个？对不对？所以把它拷贝一下吧，来到里面，单引号引起来，粘列号，写一个等于号，这就是我们的 URL 啊，网址就是 URL。好，有了之后呢，再去发请求。发请求怎么发的？